自驾，打算坐车去北溪看枫叶的朋友们，你赶紧给我歇着啊！退！有不少人看的火车票，哎呦我2-3个小时就到北溪了，那我去北溪看一下枫叶吧，就开始研究来北溪看枫叶了。但是你不用想到你来北溪了，你有没有想到你接下来怎么走？咱们先看一下北溪的地图啊。北溪所有咱们常去看枫叶的景点，郭门山、老边沟、大石湖，包括绿石谷、关山湖，都在北溪县内。所以咱们光到北溪站不行，咱还得整个小客车到北溪县。但是由于北溪县内本身交通不便，所以咱们得到达一个北溪县的核心位置，让它四通八达，到哪都方便的地方，那就是北溪小市。到了北溪站，咱们再坐个小客到北溪小市。到完北溪小市之后了，没有什么车直达景区的，咱就得拼车或者是打出租。就这样，咱费死拉劲，可算到景区门口了，大半天没了。北溪任何一个景区，小半天都玩不完。那么在玩不完的情况下，咱们还得赶紧回城。这时候就需要咱们在景区再打车出来，就从景区打车出来这一段，它都让你欲哭无泪，就你加钱都打不到车。谁能救救我呀？所以说去挺费劲，回来挺费劲，景点没玩好。很多人不要天真的以为就咱火车到北溪了，就等于到北溪景点了，那不一样。更有甚者，还有小单身老人和孩子也这么走过来，赶紧洗洗睡吧，可别带孩子老人出来给你遭罪了啊！长点心吧你。回过头来，咱没有车，咱就不能去了。能去，你先看一下你们当地有没有到这个直达景区的这个旅游团，有的话咱报个一日团。第二就是看看他要是没有一日团的情况下，有些城市它也有直达车，来回多钱，咱整个直达车。如果以上都没有，不行咱就租个车去，咱也不至于遭这那罪是不？行了，今儿咱们就分析到这儿吧。还有什么事儿在评论区给我留言。我是李小胖，你可以装在口袋里的旅游攻略，记得关注我。